好，开始这三个不同的那个收束膜。啊，第一个开始放，这是小黄鸭的，对，这个是红色的，这个是混着放的，它的温度60度，它速度比较慢啊，它的速度比较慢。调速度是这个位置，调速度是这个黑的。三个都出来了，你看很完整，很平，很平，包括红色的、小黄鸭的，都比较平整，很平整。很平整，这个小黄鸭的也比较平整，哦，很好，很好。